教一下这个宝马如何设置外部音频啊，就是现在用我们安卓系统没有声音，或者是播放的声音不是咱们这个歌曲声音，是原车的收音机或是原车 CD 啊，那怎么切换？我们有两种方式，第一种呢，我们可以菜单可以滑动，选择这个媒体收音机，就可以返回原车系统，或者这个旋钮这边有一个 M1、MU 这个按键，长按它3秒，按住不放3秒，这个就是两个系统相互切换的一个按键。比如讲我们现在 CD 模式对吧？我们要返回主菜单，用旋钮往左边搬啊，照着这个旋钮往左边搬，你看，往左边搬就可以返回主菜单。像我们 CIC、NBT、AD6 呢，返回主菜单以后，然后选择媒体收音机，然后像 NBT 呢，它可能还会有一个外部设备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往左边搬，它肯定就会有个外部设备啊，然后最后选择 AUX。如果 AD6 部分车型是选择 USB-AX 啊，选择这个 USB-AX 或者 AUX， 选择好以后，然后手点屏幕，然后再去播放音乐啊，就会有声音了。现在可以了 ，OK 了。